花椒的叶你们吃过吧？花椒芽、花椒芽儿，就咱们吃那个拌花椒盐，就是那个。对，你看这个就是那个。这就是花椒叶。对对对，我们平时拿它有时候炸完了之后然后拌啊。花椒芽的好处就是呢，第一它当菜吃是非常的香。但是呢，它最大的好处就是我们刚才讲了去寒湿。那么花椒去寒湿呢，花椒这个籽儿去寒湿，它走的是下面，就走的是肾，所以我们讲对女性的宫寒很有好处，还有就是膝关节疼痛很有好处。但是如果是花椒叶呢，它走的是上面，就是走的是心肺，所以如果说膝盖痛的人呢，你配合这个花椒叶和花椒一起，它效果更好。是因为膝盖和心脏是相通的。那么。首先，我们在说，如果是心肺有寒湿的人，也很适合用花椒叶。心肺有寒湿是什么样的表现呢？就是有很多清晰的痰，甚至于吐泡沫痰。你看有人，特别是老人，他夜里最明显，他睡着睡着他就一直咳啊咳，然后吐出很多的泡沫痰。这个呢，就是属于心肺有寒湿的一个表现，就用得到这个花椒芽。也就是花椒的叶子，可以把它当菜吃，可以把它用来煮水喝。包括花椒，你们有没有发现里面有黑色的小籽？对。对，它的功效也不同啊。你看花椒，我们吃的其实是它的壳，发现没有？对。这是它的壳，其实真正它的籽是里面这个黑黑的这个。对，就我手里这个。对了，这个黑色的籽呢，它是一味中药啊，它跟花椒有一个不同，就是它去寒湿的效果更好，而且呢，它是入脑的。所以你看啊，我们有一道名菜叫天麻炖鱼头，是治头晕的，对不对？但是实际上你要单用天麻炖鱼头，效果不是那么的灵。一定要加几粒花椒籽进去当药引子。它就引药入脑，这样的效果就是非常的好，吃1-2次那头晕就止住了。这是花椒籽的好处。